why don't you go that way? See if you can get it over the top. Watch out, people. Okay, all right. Hey! Yeah, that's beautiful. Okay, don't tell me what to do, Ray. 又是熟悉的环节，汤普森扔纸飞机，还不忘调侃公关老大，直言不要教他做事。NBA 季后赛首轮，勇士队客场战胜国王队，大比分3-2夺得赛点。克莱·汤普森19投10中，砍下25分、2篮板、1助攻，凭借出色表现赢得自己不喜欢的赛后采访环节。勇士队公关主管雷蒙负责赛后采访事宜，汤普森这期间曾想提前开溜，用手指了指手腕，示意雷蒙自己要赶时间，不过雷蒙不让汤神先行离开。汤普森终于熬到采访结束，按照惯例他要放飞自己折好的纸飞机。由于汤普森上一场放飞纸飞机时不慎砸到记者，雷蒙这次特意提醒汤普森小心点，别戳到记者眼睛。汤神在提醒记者们后放飞了纸飞机，还在离场时喷了雷蒙，直言不要教他做事。有趣的是，由于汤普森一向不喜欢接受采访，因此对雷蒙安排他采访记仇，之前甚至直接将纸飞机扔在雷蒙身上。